哥，哎呀，今天准备拿一只鸵鸟去换2只猪。有个朋友说拿2个肥猪跟我换1只鸵鸟，我现在抓1只鸵鸟过去吧，然后过去看一下他的猪怎么样，好的话就换，不好的话就又拉回来。今天好热啊！来，你们哪个想出去？不要掉粪里面喽！啊，跑起来，跑起来！哎呦，害怕的就大家蹲下了，装车。本来是要去1只鸵鸟换2个猪的，哎呀，到高速路口之后，他那边给我发了语音说，他那边之前猪有过问题，然后我就在高速路口想了想，还是算了，不敢去拉。我家里面几十头猪，等下为了2头猪拿回来，引起不必要的麻烦，损失就可大了。然后在路上的时候遇到了那个板啊，就是那个电板，也不知道叫什么，专业用语我也不知道叫什么。然后我就拉了6块回来，花了200块钱1块，这样子的话就好得很了。给你们看一下吧。现在已经到家了哦，到养殖场了。现在已经到养殖场了。这个木板专业术语我也不知道叫什么，反正我觉得30块钱买还好，挺结实的。如果去买那个板的话，也要30、40、50，而且没有这个结实。买了6块，200块钱，拿来给这个鹿啊，过来 ，Hello， 过来摸一下。来给这个鹿垫，不要让它睡在地上着凉，结实的很嘛。哎呦，水都干完了呀！等会我给你们打水后，点砖。来看一下，你这个板比那个木板结实多了，牛，这个确实好，1块30。哎，这一只很温顺啊，这一只不受惊，其他的受惊。刚才搬进来，他们都还要跑，是不是？哇，你看你这个有多瘦嘛？看到没有？我去！哦，你叫声啊，是不是？你太瘦了，是不是？哦，太瘦了点了，要给你打虫，要给你加黄豆、加薏米。这2天的话就是高温了，40多度，确实太热了呀！哎，把它们搞好了，先再去看一下那个羊。早上把那个羊绑在地里面吃草，然后现在去看一下羊，就收工了。怕那个羊等下热到了，把它老是绑在树那里，它沿着树一直在那里转啊，哎，气死我了！把那个绳子都绞来绞去的。这个真的是不懂啊，不懂事。哎呀，忙一下就是要冒汗，太热了。哦，哇，这个花都晒干了。哎呀，估计还要热几天。好像说这几天40多度，热完了要下一点点雨了。那只大羊在那里没事，小羊，哎呀，不去了，太热了，还是有地方遮阴啊。他们还知道在那个树底下遮阴，算了，不去了，回家，回去开空调，好睡大觉。下午6点钟太阳下山了，再起来喂它们，割草、喂鹿、喂鸵鸟、喂羊、喂猪、喂鸡。